最近支原体肺炎高发，那门诊上呢，很多来看发热咳嗽的孩子，都说小孩感染以后啊，特别的难受啊，一直咳个不停，甚至晚上呢咳嗽加剧，整晚觉都睡不好。另外呢，还有伴有发热、咳黄痰、疲惫无力、头痛、咽喉痛等各种症状。那家长呢是又心疼又着急，担心呢再拖下去导致肺炎呢该怎么办？那有不少家长呢会给孩子使用阿奇霉素这种抗生素，原本呢是想减轻症状、缩短病程的，但是呢用药用了几天呢还不见好转。大家注意的，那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呢，多半是产生了耐药性。那这个时候呢就要考虑来联合用对症的中成药来提高治疗效果，比如搭配史兰宁推荐的小儿肺热口传口服液，它呢不仅能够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，那对很多常见的呼吸道病毒呢也有抑制作用。那临床研究显示呢，小儿肺热口传口服液与阿奇霉素联合用药呢，对支原体肺炎的治愈率是单用阿奇霉素的 1.739倍，而且呢可以有效的减少抗生素的耐药性，同时呢能够缩短咳嗽、发热以及痰减少所需的时间。所以呢，家长们还是要遵医嘱来用药。另外啊，这段时间呢，尽量的让孩子多休息，多吃一些营养丰富、容易消化的食物，多补充水分，每天呢定期的开窗通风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